Hello，大家好，我是白丁。今天做这只永生601A 啊，民间版的那个，这个叫什么沙漠我忘记了，真空沙漠，对，是众望所归的一支笔了，真的是很多人说叫我做这只，我就做一下了。好，那这只的话，首先一样就是一样的这个龙骨盒，但这个龙骨盒其实说实话非常的现代了，然后配一只就是。不就是感觉像是什么不同的年代的包装配一个不同年代的笔，每次看到这个包装都这样子。那这个是一个，看一下，好，没有东西了。这个，哎，什么东西还有？哦，吸墨，还有我给个吸墨器。这，哦，不是，里面是一个，这个是那个硅油吗？然后润滑用的吗？应该是，哦。这个应该是那个，哦，应该是那个硅油了啊！感谢感谢啊！这个可以自己留着，这个我倒挺喜欢的。刚好那个百利金的话，那几只要该上一下那个润一下活塞了，哎，刚好能用上。这个笔的话，来那个想看这个纸的话，你们就暂停的自己看一下这样子。好，这边，然后这里是。是不是换了这个说明书啊？怎么这么红啊？这只感觉就，之前感觉好像是只有黑色和白色的，这次怎么多了一个红色？是不是重新再印过？是不是我的错觉？因为，然后这个先收起来一下。不是很，好像有点不是很好放。行，OK。然后这个的话，是不是拆快递的时候一起拆的？因为都扔在一起了，不知道是不是给这只用的。但是我看，我看这次买的这堆笔的话，好像就这个，应该是就这个是会配这种 DIY 的一个件。那这个我们先也是一样拿出来扔一，就这个我们先扔一边，刀笔器啊。感谢观众那个之前给我科普了一下啊，这个我是一个钢笔小白。好，那个笔，哇，这个有我这一次的一个不锈钢，非常的白呀，就非常白的一个不锈钢。然后尾部的话，哦，这个是一个钮。啊，可以可以，好，先这样子。然后看一下我们一个笔的一个大小先，那个海运，然后800146，好吧，还是这几只吧，日运这一个好，那 M200 还是放一下吧。其实我用的最多是海运了，但这只真的太冷门了，很多人都没有，我放在一起对比好像意义不是很大。好，那个，首先先看一下这支笔啊。这支笔的话，就比就是，说应该是616 Plus 的一个粗细。然后呢，笔的话，那就比 M200 稍微的长一点点。那再下来，我们看一下它是什么尖呢？是旋的吗？不是诶，果然是一个民间。民间的话，我们就拿一些，因为这几只有的人比较多了，所以说通常会拿这几只来对比。好，再下来这个都放一下。然后之前在微信那边有问过，发现很多人都很喜欢透明的笔啊。其实，我个人是喜欢那个悦动蓝的那一只多一点。好，那一个下来，首先笔尖的话，真的有点难对比，这笔尖应该叫大还是叫小？真的个人定义吧。那还是要把海运这个放过来，因为它不是一个，它也能叫民间，但是不是民间的那个大小，那相对来讲比较难对比一点。但是这个笔尖的话，跟海运的这个应该是差不多大的。是不是都知道我喜欢用水了呢？所以说那个故意给我推荐一支尖差不多大小的一支钢笔啊，你们是不是这么想？再下来，我先把笔给收一下。这支笔一开始拿是挺轻的，但另外就是我很喜欢的它的一个材质对比啊，金属加一个塑料，这种是我最喜欢的双材料的一个搭配。再下来了，来看一下这个笔的大小。哎，不好意思，AK，好。
18.7 啊，中间偏轻的一支笔，再放一下这支的。之前按键那一支已经被我出掉了，然后就没办法对比了。11.5，相对来讲就是也是很轻的笔了，虽然还没到最轻，但是也是非常轻的笔。然后再下来的话，这个手感是应该是拿那个按键直接改键了，或者是拿以前的通用键了，应该不会为了这样子一个笔尖去重新开模的。这个笔尖的话，应该也是不知道哪一支笔的一个怎么讲，就本身的一些配件去进行通用了，我觉得。好，再下来看一下啊，137.86的一个总长度。换上笔尖呢，那如果是自己有按键的那一支的话，可以自己去对比一下。129.3，再下来笔握的位置我就量这个地方吧，最粗的这个地方好了。 OK， 10.6 左右的一个笔握，刚好是接近我喜欢的一个尺寸呢。好，那这样子的话就大概的一个尺寸就到这里。然后我们先来看一下这支笔吧，永生，哇，这一次的这个雕刻不错，看起来也精致很多嘞。那首先跟它这个不锈钢去对比，我觉得要还是要拿我手上的唯一一支留在身边的就是不锈钢笔。那百乐的这支比较黄，它这支真的是非常白的一个钢啊，不知道钢上面有什么差别了。但是白色这个的确是比较好看的，比起黄色的这个。但是如果配那个电镀件的话，白色这个显得就有点太白了，就是跟这个电镀件去配搭的话，感觉就是显得电镀件不是很白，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呢。当日笔的话，一个它的那个电镀的话，一直有脱镀的一个问题了，特别是金色的。然后再下来我们先来看一下，哎，笔顶是不是换了，我记得之前是一个金属的一个笔顶了，这次换了这个倒是有点小毒，但是就是换了一个颜色，不过也可以了，这个价格的话也不要求说它有小白花的那种漂浮感了。这个笔夹上面的精致度感觉比之前的要好啊，应该是可能是新笔的原因吧，我觉得。再下来的话，笔尾上面的一个就光面嘛，这个光面的一个有点小虚，但也 OK， 不会说太虚。然后上面的这条线的话，看还是能看到一点的，要到像拉米奇的那种就是完全看不到的，我估计也就他那一只能做到。能做到那样子的笔真的很少，因为这个精度真的要非常非常高。然后再下来这个笔筒的话，应该是压出来了，反正就是慢慢压，一个应该是一个圆筒，然后慢慢压，压得它扩大。这里的话，笔顶的话，这一点倒是有一个不错的点缀啊，就是把以前不少库存笔或老笔的一些该有的元素都放到这支上面了。再下来就是这里是多了一个凹圈，就是之前买好像没有笔会这里再做一个一圈的，那这好像601我印象中也是没有的，那这里多一个点缀，好评。另外一个就是它这个笔我总可以拿高一点，总感觉顺心很多。然后再下来我买的是有一个光墨窗的版本了，但这个光墨窗的话反正也看没有裂，也没有说虚，也没有虚，或者就是说混在一起那种感觉，都挺清澈的整个感觉上面。倒是如果光墨窗真的要跟万宝龙去对比一下这个光墨窗，它这个好像它这里的话好像还是有一点点就是凹凸不平的，没有万宝龙那种看那个亮面，万宝龙那个顺很多，你看就完全是一体的。但这个的话就是有点就是你还是能看到就是它有一个凹陷，就透明的跟黑色这里还是有个小分线，就是那个凹凸线，就或者叫分模线这类的一个线，还是能看得到。再下来我们看一下那个笔环，这个地方也 OK 了，这个地方应该不能拆了。然后我们看一下那个笔尾的一个真空上墨，哇，这个果然是这么用的，
给我拆的是吗？嗯，我还是不拆了，不要作死。好，那个哦，送了一个配件，非常不错。然后这个真空沙漠的话，就里面一个小吸管了，然后再抽上来是吧？嗯，不知道好不好洗，这种笔最怕就是不太好洗。那如果是说机尾性的话，我个人觉得不是特别高了，因为还是要找这种尖的一个，就是还是要找这种类型的一个笔尖的话，我感觉除了国产笔，别的品牌的笔应该是很难了，除非你还是国产的，那就没有什么大问题。然后再下来的话，上面一个笔尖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啊，笔尖的话，拿一下这个。我还是希望就是有一个像平常那种民间的，就是现在大多品牌比较主流的，有个民间版本，然后给我机尾一下，我可能还看就是更喜欢这样子多一点。上面的压纹不错，反正没有说整个就是还有不是下面的字有点就是整个面陷进去那种感觉，就是压下去的时候直接整个面给陷进去了。然后上面的字啊等等的就也是很常规，压纹这个是压的还是刻的？怎么感觉这么的？这条线身子上面这个地方怎么感觉有点粗糙了？正常应该压起来应该是很干净才对了。然后另外好像有点左右不太很平衡的看起来，不过也没事，整支笔应该感觉质量还是可以的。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的一个笔尖，哦。老是顶到手机。好，那试一下，我今天再进，可以可以。那首先呢，椭圆形的一个伊利，然后写起来的话，诶，前面是圆的，那这次的话整个书写感受应该是偏滑的这样子一个书写感受了。那这个民间的话，按键肯定是细的，有时候民间的话像这类的话应该它的一个触摸相对来讲会比较大那么一点点，但中锋上面也没有看到什么的一个光走进来，那看起来应该是触摸的话应该也是非常节制的。然后这边边对你看它是一个比较圆的一个打磨方式，前端的话对前端就没有什么好看了。好，笔尖的话大概是这样子的，那总体来讲也是挺满意的一支笔。再下来我们先上一下墨，然后看一下怎么样。倒是比这个笔舌真的有点，我反而觉得笔舌比笔尖好看了，这是不是很少看到这种笔了？我觉得有原因这个。好，那我就上一下墨。好了，有看到上了一点点了，差不多这个墨量就我觉得够了，不用上的太满。倒是这个的，这次的601A 的手感比我上次买的那个601嘛，那个手感要来得好，按压的那个手感。不知道我当时买的是不是应该是第一版的，因为就我记得它刚出没多久我就买了。那这一次这个的按压手感真的比之前那个好很多，就是你能感觉到这个笔嘛，没有什么虚动，就没有那个晃动。然后呢，再下来就是这次还给了一个拆的一个工具了，真的，果断好评。好，试写一下先，看一下。好，书写完以后吧，那给你们听一下这个声音先，横的。横竖都有一个阻尼感，非常舒服，整支笔的一个重心控制的非常的好。我现在整支笔的话，反正你看就是非常的一个中间，就是它的重心控制非常的好，在这样子的一个位置。另外握起来的一个感，书写感受，笔尖的书写反馈感非常的舒服。嗯，另外这个是细的，我压一下。粗和细差别不是很大，不是特别有弹性的一支笔。那但是拿起来的话，因为是我自己握笔是很现代笔的那种握笔方法了，那就没有像钢笔那种就握得那么的浅，所以我个人觉得就是说这支拿起来非常的舒服。然后呢，书写起来的话，那个书写的一个控笔的感觉嘛，你会觉得这支笔非常的好控制。另外笔尖也挺细的，然后你在写这个字的时候嘛，笔非常容易出风。另外呢就是它的阻尼感嘛非常的到位，偏尖锐的一个
阻尼感，不像那个618的那种比较顿挫的阻尼感，但是也没有到沙的沙沙的那种，就是说那种的怎么说，颗粒感，就是那种细细沙的颗粒感倒是没有，反正也是有它自己独特的一个阻尼感。整支笔来讲就非常的满意，很棒，日用没有什么大问题，如果是再加一点 DIY 的话，那是非常完美的一支笔，那综合属性非常的好，个人也非常的喜欢，那非常感谢各位观众推荐。好，整支笔的一个评测就到这里了，有什么我漏讲的麻烦帮我补充一下，然后再那个有问题可以给我留言，我们下次见，拜拜。